C 五，欢迎 C 组五号选手来到香港好声音初赛现场。那么今天 C 组五号选手为我们带来的歌曲是，我唱的是《用心良苦》。我宁愿看着你睡得如此沉静，胜过你心事决裂般无情。你说你想要逃，用心良苦却成空，我的痛怎么形容？一生爱错放你的手。感谢 C 组五号选手，下面有请评委点评。有点短，我们没准备好，我们就是稍微短点儿，然后唱还是不唱，然后一开始没来及，词唱错了就直接停掉。啊，没来及。感谢各位评委，有些可惜。感谢 C 组五号选手。